缓在跑道上滑行。台湾北部31号天候恶劣，影响航机飞航路线，让原本有不少要降落桃园机场的航班纷纷转降高雄小港机场。 包含巴迪航空、深圳航空、长荣、华航、虎航、星宇等等，紧急转降高雄。桃园机场雾蒙蒙一片，狂风伴随着豪雨拍打在玻璃上，候机室里则是挤满许多旅客，焦急等待。他们没有说明为什么，就是只是说飞机有点还在检查这样子。OK， 我们就提早出门啊，先打电话询问啊。 对，如果说真的有流量管制，就看机场这边航空公司怎么说啊。有的人还探头查看外面的状况，就是希望可以知道飞机到底什么时候可以飞。而松山机场这里也是一整排延误的班机，大批旅客在座位上苦等。另外，日本的福冈飞航情报区也对往日本的航班实施流量管制，就是要避免飞过去但不能降落，而在空中盘旋消耗油量，进而管制起飞。雷雨狂袭也提醒民众随时注意天气资讯，留意航班异动情形。华视新闻综合报道。 Hello， 我是郑雅芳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